需要我即马就讲出来，讲你身躯顶都有胎记，啊，这个胎记佫生做甚物款？好，我讲出来，佮助理副总裁应承一下，我的记忆有问题无啊？炳春，吴总裁，今嘛你还阁有啥物话讲？美华，这哪有啥啦？安娜拄仔来公司上班的时阵，你毋是捌甲伊当场考试过，知影伊的能力袂歹，想袂到伊即阵仔的表现吼，超出我迄个时阵的估计啦，所以我就买一卡表啊送伊，算讲是甲伊奖励啦。送遮尼好的表啊！而且搁锁伫你办公室的保险箱内底，是安尼啦。啊，那是惊伊讲吼，这表啊去伤着，会影响到将来卖出去的价钱啦。所以我唔再替伊把表啊锁伫保险箱内面。就因为这么随便的理由，迄卡保险箱，唔那是别人的物件袂用放的，就连伊家己私人的物件嘛袂用放的。伊完完全全是属于超联总裁这个位置专用的保险箱，这是你家己定的规矩。结果，你即马清清菜菜就把秘书的物件藏入去，你这感觉做理由，你安尼敢会当说服我？我是安怎一定爱说服你啦？就算讲我破坏家己的规矩是够安怎？锁一卡手表尔嘛，有啥物好大惊小怪？你阁想要强辩？总裁，你尽量变嘛。等你变赢了后，我再提供别项的，给你拗看卖咧。我总共嘛才送你一卡手表啊，尔，搁有啥物别项啊？搁有需要，我即马就讲出来，讲你身躯顶都有胎记，啊，这个胎记搁生做啥物款？和我讲出来，甲助理副总裁应承一下，我的记忆有问题无啊？林奶奶，李宏开除的命令即时生效，即马就倒转去你的办公桌，把你私人的物件看看咧，马上离开超联。看助理副总裁哭到安尼啊伤心，就算我即马走吼，嘛算讲是心甘情愿啦。你放心啦，我马上就会看我私人的物件。也毋过，你手提迄支手表啊，嘛应该算讲是我私人的物件。他明显瓜，哼，哼，干了！丽华，你别靠我，丽华刚刚就想要逃的。你靠需要这么伤心？吴炳春，你平常时一直爱怪我爱吃醋，怪我搞猜疑，怪我伫个男女关系这方面一直唔肯相信你。我请问你，你即马阁想要怪我什么？丽华，好啊啦，你会用怪罪我，不过我嘛请你原谅我好不好？你肯相信我？我有听人讲啊啦，黄炳春这老弟哥，真正甲林安娜发生关系呢？无怪你这尔伤心啦。是讲，这嘛奇怪呢？
即阵啊，冰村拢是困在你的房间的啦，啊，拢是你一个人在专用，也无跟我讲过啊，啊，哪会着发生这种代志？哈哈，是不是美华妹妹你的功夫已经退步了？我无想要插你，更加无想要听你讲一寡有诶无诶，请你出去。你若是有心酸哦，你都爱讲出来，有目屎都爱搁流落来啦。啊，若无你安是忍掉的吼，这哦对感觉足艰苦的，而且若忍久哦，对你就来伤人啦。哇，啊你哪有遐多的目屎含咧目睭内底，迄袂滴落来？你想要做的搞，你嘛甲姐姐教一下。哎呦，啊你即马是咧创啥啦？你也甲林安娜同款去用开单哦！哎呦，这照你讲，敢那我有这个资格，会当骂你是狐狸精，骂你抢别人的东西啊？嘛，敢那我有资格会当甲你开单尔？啊，是啥物人这么好胆，敢看你走啊？嗯？是我家己要走的啦，老有英，请你出去。哎呦，啊你是走要创啥啦？敢讲你要爱我这个新来，送你这个万来哦、喔？这么哪会好意思啦？这都没输干啦哦！你白发人送黑发人呢，别安尼啦，小参详一下，给我这个做大母的哦，做副总裁一点仔面子，家己慰劳落来嘛。啊，若无你若真正是走，安尼我就会足无聊的呢。不管你公司还是你厝内，我拢无人通我口舌，都无人哦，我嘛较爽啊。老有影，请你唔通太过超过哦。我就要变美女嘞！啊，我你是要骂我啥啦？你家己也好心良陪为干，安排林安娜来公司，破坏我跟冰村的感情，一点你感觉好呢？哪奇怪啊？冰村是你阿公，是我阿公。我再讲啦，你有啥物事跟你怪别人破坏你的感情，怪别人咧抢你的红色啊？你敢唔知影？你就是破坏人家庭的万树天尊啊！你都帮人先想看卖咧，当年你谁人又怪平村，才来抢我红色啊？当年你甲平村差到已经有名无实啦，啊，若无平村嘛袂去爱着我。今仔日这个情形嘛是同款啦，你若是发到阮这平村，迄个林安娜免有机会偷我家己吧。我敢甲你保证啦，林安娜甲吴平村两个同齐咧洗身躯的时阵一定嘛是甲讲伊甲你早都有名无实。你有咩讲？我不相信。你唔免遮尔啊愤慨，嘛唔免遮尔啊伤心啦。因为你即摆遭遇，还佮你即摆心情哦，我拢是老经验嘛啦。你相信我啦，即时间会当承担一切，嘛会当解决一切啦。卖佮哭了。